今天要和大家一起分享一道传统日式料理的做法，菜名是南蛮腌制白生鱼。白生鱼使用的是这种梅鲷鱼，日语为高鲨鱼，可以放入冷藏1晚，提前解冻。先来做腌鱼的步骤，为6片鱼的腌料为准，先放入盐巴1克。再放入花雕酒2份，也就是12克。将鱼肉放入腌料，用上下蘸面进行腌制，尽可能使鱼片的2面都能蘸上腌料。均匀蘸上腌料后，静置30分钟以上。接下来调制南蛮酱汁，在碗内加入醋33克，加入砂糖19克，加入生抽10克，加入水12克，加入鸡精5克，然后搅拌均匀。需要的蔬菜是白洋葱76克，约1/4个；胡萝卜46克，青椒1个，约40克。然后将胡萝卜和青椒切成丝，洋葱切成片。再把切片的洋葱掰成条状，这样才会使洋葱丝显得更有层次。别忘了，还需调制1个淀粉水，用来勾芡，比例是在18克水中加入6克淀粉并搅匀。最后还需调制1个天妇罗裹面。6片鱼的分量为80克天妇罗粉，同时加入80克水，搅拌均匀。搅拌到酱汁粘稠，能包裹住勺子且不掉落的状态。然后把腌制好的梅鲷鱼用厨房纸吸干多余水分，将其放入裹面中，让面酱全部包裹住鱼片。用来炸鱼天妇罗的油温是170摄氏度至180摄氏度，放入滚油中炸2.5分钟即可捞出。剩余1分钟时可以翻面，使加热更均匀。剩余的鱼片用同样方法进行操作。刚出锅的天妇罗是硬的，过会会稍稍变软，属于正常现象。用网架沥干多余油分。接下来在锅中放入少量食用油，油温热了以后，倒入之前切好的蔬菜炒一下，然后炒到洋葱变软，也不能炒得过熟，会影响美观。炒蔬菜的时间基本在1分钟左右。接着加入南蛮酱汁，继续炒到蔬菜全部被酱汁覆盖。约7秒左右，随后加入搅匀的淀粉水勾芡，快速用铲子搅匀后关火出锅，然后把蔬菜丝淋在炸好的鱼天妇罗上，用筷子将其摊开，使天妇罗快速吸收到酱汁的美味。这道传统的日本料理就做好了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喜欢节目别忘记点赞、订阅加分享吧。